2啦，这少。哎呀，非常起来。牙婆啊，从头都是从外地冲下水 ，MD 嘛个平 ，NCC 嘛，6岁6、7岁嘛。人家都还没你手读书，我就话他们医生的看，结果就他们医生的看的时间，看到就诊断讲，也都冇好医的片的。哦，2、3月后就过世的。你不看冇钱咩？我说影响到牙婆按你的，现在检讨，我牙靠到以后，我想，要是有医生就，他才解释来发展了，你知道。牙爸又钢铁人冇读书，会剃个天路，有啊阿嬷安尼啦，好多是心理医生啦，人家提供冇医生。陆医生今年90岁，在公馆嘅福基村开业已经有65年。这期间，当伊看诊16点钟，洗到汗到，态度检查。甚至喺个成人嘅体体上验，也就对迄车路医生得了只钟头义务嘅范围。佢讲，喺庄下做医生其实冇人想嘅安难，唔过做65年，佢就会老骗人看做7家人呢。好几次打卡住去了，但是俺买有糖水嘛，有嘛？行到了，有几多嘅海水无行到了，有命到嘅河巴无行到了，有看到嘅长山无，有看到北风上岸嘅小山行到了。